有人听过你究竟是哪里好，这么多年我还忘不了，春风再美也比不上你的笑，没见过你的人不会明了。我自己平时也挺喜欢唱歌的，然后吉他也是自学的，我每天喂完牛以后就给这些牛弹弹琴唱唱歌。我的脑瓜皮，我养的也都是繁育母牛，都有怀孕的，所以说平时给他们唱唱歌，给他们做一做胎教，有助于小牛健康嘛。月知故乡亲人是否安，相救陪伴着你哟，无论我身在他乡与远方。哎，就这个，哎呦我的妈！